哈喽，大家好，今天这部影片就是来拯救你的。我有一个认识很久的闺蜜，她不是普通的闺蜜，她是飞了超过15年，绕了地球不知道几百圈的资深座舱长。她看过太多旅客在飞机上求生的惨状，也看过太多人一下飞机就阵亡在时差上。她私下传授给我一套她自己和他们组员内部都在用的黄金时段分配法。这套方法就是他们为什么可以今天飞巴黎，后天飞纽约，看起来却总是那么容光焕发，精神饱满的秘密。我跟你保证，今天这部影片你如果认真看完，并且照着做，你下次飞长途绝对可以临时插下飞机，不但精神饱，main binding 满电，而且腿不肿，脸不干，美美的开始你的假期。我知道这听起来很像在卖药，但相信我，这比你吃什么褪黑激素都有效。今天我还会加码，公开他那个神奇小包包里面随身行李必带的5样续命神器，这5样东西真的会彻底改变你对长途飞行的想象。如果你也深受长途飞行和时差的困扰，或者你单纯就是想知道空姐们到底在飞机上都在干嘛，为什么他们都不会累，今天这部影片你一定要看到最后。在影片开始之前，老规矩，如果你是第一次来到我的频道，赶快先按一下订阅，打开旁边的小铃铛，并且帮这部影片按一个大大的赞，这样你才不会错过未来更多实用的旅行干货。好，我们马上开始。首先，我们要破解一个最大的迷思，很多人以为要克服时差，就是上飞机前一天晚上不要睡，把自己搞到超累，这样上飞机就一定能睡着。错，大错特错。你这样做只是在预支你的体力，你可能会在飞机起飞的第1个小时就昏倒，但你绝对睡不熟，而且你会在最不该醒来的时间醒来，因为你的身体是有生理时钟的，它才不管你在哪里，它只知道现在是本地时间下午3点，你该起来开会了，于是你的大脑就会强迫你清醒。这位资深空姐教我的黄金时段分配法，最核心的观念就只有8个字，上机就调成目的地时间。听起来很简单，对不对？但执行起来有非常多的细节，我们来拆解一下。假设我们今天搭的是晚上11点从本地飞洛杉矶的班机，航程大约13个小时，洛杉矶和本地的时差是15个小时，夏令时，所以我们本地晚上11点起飞，抵达洛杉矶是当地时间的晚上7点。好，重点来了，当你一坐上飞机，坐到你的位子上，请你立刻马上把你的手表、你的手机全部调成洛杉矶时间，所以本地晚上11点是洛杉矶的早上8点。你可能会想说早上8点，我明明累得要死，正准备要睡觉没错，这就是关键。这位空姐朋友告诉我，大部分的人都做错了，他们一上飞机，吃完第1餐飞机餐，大概是本地时间凌晨1点就开始逼自己睡觉。但你想想，洛杉矶时间的早上9点，你在睡觉，这合理吗？当然不合理，你的身体就会开始错乱。所以按照黄金时段分配法，这13个小时我们要这样分配。第1个黄金时段，登机后的前5个小时，本地时间23点4点，洛杉矶时间8点13点，这个时段是洛杉矶的白天，你不能睡。我知道这很痛苦，因为你可能上飞机前还上班，或者兴奋到没睡，但你必须撑住。这段时间你要做什么？你要模拟你在洛杉矶的白天。第一，吃饭。飞机起飞后大概1个小时会送第1餐，这一餐你一定要吃，而且要清淡的吃。为什么？因为这是你的早餐和午餐，不要选那个很油腻的红酒炖牛肉，选清淡一点的，比如鸡肉面或鱼肉饭。机上的餐点通常都又咸又油，这是为了刺激在高空中变得迟钝的味蕾，但这些重口味的东西会增加你身体的负担，让你更容易水肿。第二，补充水分，疯狂喝水，不是饮料，不是果汁，更不是酒，是水。机舱的湿度非常低，大概只有10%到20%，比沙漠还干，你的身体会以非常快的速度流失水分。脱水是造成时差感、疲劳和头痛的主因之一。空姐朋友说，他们的行规是飞一趟长途至少要喝掉2到3公升的水。你可能会说，一直喝水就要一直起来上厕所，很麻烦这就对了。第三，强迫自己活动，你不能睡，又没事做，怎么办？看电影，但不要看那种很催眠的文艺片，看那种会让你精神亢奋的，比如说动作片、喜剧片，或者是那种你一直很想追的剧。重点是让你的大脑保持清醒和运作，然后利用你刚刚喝水想上厕所的机会，
站起来，走动，这非常非常重要。尤其是对腿部肿这件事，我们常说的经济舱综合症，学名叫深度静脉血栓，就是因为你长时间坐着不动，血液循环不良，在腿部形成血块，严重的话是会致命的。你当然不用做到在走道上做瑜伽那么夸张，但你至少每1个小时就要站起来，走到厕所附近，做一些简单的伸展。怎么伸展？很简单，原地垫脚尖，放下，垫脚尖，放下，做个20次。这可以启动你的小腿肌肉泵，帮助下半身的血液回流到心脏。你还可以在座位上做脚踝转圈圈，顺时针10圈，逆时针10圈。不要小看这个动作，它可以有效防止你的脚踝消失。空姐朋友还教我一个空姐秘招，就是在送餐结束后，他们会利用厨房 galley 那个小空间做原地高抬腿或深蹲。当然，你做这个可能会引起侧目，但为了你的腿，面子算什么？第2个黄金时段，航程的中间5个小时，本地时间4点9点或者洛杉矶时间13点18点，这段时间是洛杉矶的下午。理论上你还是不该睡，但是如果你在第1个时段真的撑得很好，完全没睡，你现在应该已经到达一个崩溃边缘，所以这个时段你可以小睡，但绝对不是昏睡。空姐朋友说他们称之为策略性补眠，你可以把椅背放低一点，但拜托要尊重你后面的人，不要一次谈到底，戴上你的眼罩，定一个闹钟，睡个30分钟或90分钟。为什么是这2个数字？这是有科学根据的。30分钟是浅层睡眠，可以让你恢复精神，但又不会进入深层睡眠，让你醒来后更累。90分钟则是一个完整的睡眠周期，从浅眠到深眠，再到快速动眼期。如果你能睡满90分钟，醒来会非常清爽。最忌讳的就是睡个1个小时，你刚好卡在最深的慢波睡眠期被叫醒，那真的会生不如死。这个时段，空姐通常会把灯光调暗，营造一个休息的氛围，你就可以利用这个时间进行你的小睡，记得一定要设闹钟。第3个黄金时段，航程的最后3个小时，本地时间9点12点或者洛杉矶时间18点21点，飞机即将降落，通常会送第2餐。在我们的例子里，这是晚餐，这时候是洛杉矶的傍晚到晚上，你一定要醒来。这一餐非常重要，这是你抵达目的地前的最后一餐，你一样要吃，但要更有策略的吃。如果你抵达目的地后还要开车或者跟朋友聚餐，那你就要吃饱一点，补充体力。如果你跟我一样是那种一到饭店就要洗睡的人，那这一餐你可以吃得更少，更清淡。为什么？因为你的肠胃也需要调整时差。你在本地时间早上10点逼他消化一顿丰富的晚餐，他其实是很不爽的，吃得太饱，你晚上到了饭店反而会因为肠胃不适而睡不好。这个时段你该做什么？第一，刷牙、洗脸、换衣服。空姐朋友说他们绝对不会穿着睡衣或家居服下飞机，他们会在降落前1个小时到厕所去全套整备。刷牙，用洗面乳洗脸，不要只用清水泼，女生的话会重新上一个淡妆。你可能会说好麻烦哦，但这个仪式感非常重要。你想想，你刷牙洗脸，换上干净的衣服，是不是会立刻感觉醒过来了？这个动作就是在告诉你的大脑，新的一天或晚上要开始了，准备上工了。第2，再次补充水分，但这次要加料。降落前，我会跟空服员要一杯温水，然后加入我自备的电解质冲泡粉或维生素 C 泡腾片。这10几个小时的飞行，你流失的不只是水分，还有电解质，补充这个会让你落地时精神状态好非常多。好，总结一下这个黄金时段分配法。假设你飞本地往美西傍晚飞，傍晚到，但时区是白天，你就是上机假装白天，强迫自己看电影、工作、走动，撑5个小时，然后策略性小睡30分钟或90分钟，最后3小时清醒，刷牙洗脸，准备迎接目的地的晚上。那如果你是飞本地往欧洲，深夜飞，清晨到呢？那就完全相反。假设你飞巴黎，本地晚上11点飞，巴黎早上7点到，那你一上飞机，吃完第1餐宵夜就必须立刻马上强迫自己进入睡眠模式，因为这个时候是巴黎的深夜，你必须把握航程中间的7到8个小时，扎扎实实的睡一场长觉。等到降落前2-3个小时，空服员送早餐了，你就要强迫自己起床，因为那是巴黎的清早，你就要开始刷牙洗脸，吃早餐，看点新闻，模拟你在巴黎起床的早晨。
这个黄金时段分配法核心就是欺骗你的大脑。你不能再用本地时间思考，从你踏上飞机的那一刻起，你就是目的地的人。讲到这里，你是不是觉得哇，原来是这样？感觉学到了新东西。如果你觉得这个时段分配法对你有启发，赶快先帮这部影片按个赞，并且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你平常飞长途是上机就睡派还是死撑到底派，大家一起来讨论一下。好，方法论我们讲完了，但你可能会说，道理我都懂，但在飞机上那个又干又吵，位子又小的环境，我就是睡不着啊。问得好，这就是为什么你需要空姐的法宝。接下来就是万众瞩目的随身行李必备5大神器。请注意，我说的不是护照、钱包、手机这种废话，我说的是少了它们，你这趟飞行会生不如死的5样东西。而且这都是我那个资深空姐闺蜜从她那个小小的随身行李箱里精挑细选出来的精华中的精华。第一样神器，主动式降噪耳机。我说的不是你买手机送的那个小白线耳机哦，我说的是主动式降噪耳机。为什么它这么重要？你以为在飞机上最吵的是旁边小孩的哭声吗？不是，最可怕的是那个你以为你已经习惯，但其实它一直在慢性谋杀你神经的飞机引擎低频噪音。这个嗡嗡嗡的低频噪音大概在70到80分贝，你长时间暴露在这样的噪音下，你的压力荷尔蒙皮质醇会飙高，让你更容易疲劳、焦虑，而且根本无法进入深层睡眠。主动式降噪耳机，它的原理是发出一个反向声波去抵消这个低频噪音。你一戴上去，按下降噪开关，你会发现世界瞬间安静了，不是完全没声音，而是那个最恼人的嗡嗡声不见了。这个差别有多大？空姐朋友说，她如果忘了带降噪耳机，她宁愿在机场买一个新的，也不要空手上飞机，因为这不只是为了睡觉，更是为了保护你的听力和维持你的情绪稳定。市面上的选择很多，有那种全罩式的，包覆性最好，隔音也最强，适合睡觉，也有那种入耳式的，比较轻便，适合看电影。这个就看个人预算和需求，但相信我，这个钱绝对不能省。这是你对抗飞行疲劳的第一个，也是最重要的防线。第二样神器，一个真正有用的颈枕。我说的真正有用，就是拜托你丢掉你家那个塞满宝丽龙威力的 U 型枕。那个东西除了占空间和让你脖子流汗之外毫无用。一个好的颈枕必须提供支撑力。你想想，你在座位上睡觉最常发生的惨案是什么？就是点头，睡到一半头突然咚一声往前掉，你就醒了，或者头歪一边，醒来脖子落枕，痛到想死。所以你需要的是有记忆棉材质或者有特殊结构设计的颈枕。现在市面上有很多进化型颈枕，有一种是像围巾一样，里面藏着一个支撑架，你可以把它围在脖子上，它会帮你托住你的下巴，你就可以靠着它睡，头就不会往前倒。还有一种是加高的 U 型枕，它后面的部分是平的，这样你靠着椅背才不会悬空，但两侧非常厚实，你的头往左或往右倒都会被它稳稳接住。空姐朋友特别推荐一种是可以卷起来变成像一个圆柱体的，她说那个不只可以当颈枕，你还可以把它垫在你的腰后面。长途飞行椅子的腰部支撑通常都很烂，垫一个这个，你的下背部会感谢你，你甚至可以把它压在窗边，侧睡的时候当枕头。总之不要再买那个没用的 U 型枕了，投资一个有支撑力的颈枕，是你能不能在经济舱睡个好觉的关键。第三样神器，空姐的沙漠绿洲保湿包。刚刚说了，机舱比沙漠还干，你以为你只是皮肤变干吗？不，你的鼻腔黏膜也会变干。鼻腔黏膜是抵御病毒和细菌的第一道防线，当它变干甚至破裂，飞机上那个密闭空间里，别人打个喷嚏你就中奖了。所以空姐的保湿包里绝对不是只有一罐保湿喷雾。第一，他们会带生理食盐水喷鼻剂或者更高级的洁鼻器，他们会定时去厕所喷一喷，保持鼻腔湿润。你如果觉得带那个很麻烦，空姐教我一个土方法，拿2团沾湿的化妆棉轻轻塞在鼻孔里，不要太深，会窒息，虽然有点丑，但非常有效。第二才是保湿喷雾，但请注意，不是那种只有水的喷雾，那种你越喷，水分蒸发会带走你脸上更多的水分，会越喷越干。你要选含有玻尿酸、甘油或角鲨烷这种抓水和锁水成分的喷雾。第三，最重要的一步，锁水。你喷完喷雾一定要擦上乳液或面霜。空姐朋友说
他上飞机，如果是长途飞行，他会卸妆，然后敷上晚安面膜，就是那种透明的，不用洗掉的，直接敷着睡觉，或者他会带那种美容油，滴几滴在手上搓热，按压全脸，用油来封住水分，这是在沙漠环境生存的最高守则。第四，护唇膏和护手霜，这个不用多说了吧，你的嘴唇和手指末梢是全身最快感觉到干裂的地方，请不要客气，想到就擦。第五，人工泪液，特别是戴隐形眼镜的朋友，拜托，上飞机就换成一般眼镜，如果你真的非戴不可，请一定要带不含防腐剂的单支包装人工泪液，疯狂点，这个沙漠绿洲包是让你下飞机时还能面若桃花，而不是干枯菜色的保证。第四样神器，第二层皮肤舒适套装，拜托，不要再穿紧身牛仔裤搭飞机了。我真的不懂，为什么有人要花钱穿一件刑具，把自己束缚在那个小小的位子上10几个小时，你的血液循环已经够差了，你还穿紧身裤去压迫它。空姐朋友说，他们制服底下穿的绝对不是什么性感蕾丝，而是最舒服的无痕内衣和平口内裤。我们一般人当然不用这么讲究，但你至少要准备一套飞机睡衣，这套衣服的材质必须是棉质或莫代尔，要吸汗、亲肤、宽松。我个人最推荐的就是一套宽松的棉质运动服，上飞机等到飞平稳了，就去厕所换上，你换上的那一刻会有一种解脱的感觉，身体放松了，你才有可能睡着。除了衣服，你还需要一双厚袜子。机舱的地板因为空调循环其实非常冷，你一脱鞋，那个寒气就会从你的脚底板窜上来，穿上厚袜子保暖也比较卫生，你总不想光脚去踩那个不知道有多少人踩过的厕所地板吧，然后带上飞机发的拖鞋，或者你自己带折叠拖鞋，让你在飞机上可以彻底解放你的双脚。第五样神器，空姐的续命补给包。飞机餐我们都知道有时候真的很难吃，而且它送餐的时间常常跟你想吃的时间对不上，你有没有过这种经验，半夜饿到醒过来，但厨房已经熄灯了，所以你一定要有自己的补给包，但这个补给包里面放的不是洋芋片和汽水。第一，要放坚果，无盐的最好，杏仁、核桃、腰果，它们提供好的油脂和饱足感，而且体积小。第二，要放黑巧克力，70%以上的，肚子饿或心情不好的时候来一片，它里面的可可多酚和咖啡因可以让你提神又能愉悦心情。第三，要放蛋白质棒或能量棒，这个是止饿最快的。第四，也是空姐朋友的秘密武器，几包姜茶或薄荷茶的茶包。为什么？飞机上吃东西很容易胀气，高空压力会让你的肠胃膨胀，喝点姜茶或薄荷茶可以舒缓你的肠胃，帮助消化，防止你胀气到不舒服。你只要跟空服员要一杯热水就可以了。好，以上这5样神器，降噪耳机、支撑颈枕、保湿包、舒适套装和补给包，我敢说你只要带齐这5样东西，搭配我们前面说的黄金时段分配法，你这趟飞行的舒适度绝对会提升300%。当然还有一些小撇步，比如说选位子，如果你是上机就睡派，那你一定要选靠窗。为什么？第一，你有一个墙壁可以靠，头不会晃来晃去。第二，你不会被打扰，你坐走道，旁边的人要上厕所你就得起来，空服员推餐车过去还会不小心撞到你，你根本睡不安稳。但如果你是频尿派或焦虑派，就是那种不起来走一走会受不了的人，那你就选走道，牺牲一点睡眠品质，换来活动的自由。至于中间的位子，除非你是跟家人朋友一起，不然请不要选。讲了这么多，我们来快速总结一下，要征服13小时的长途飞行，下飞机零时差，精神饱满，腿不肿，你必须做到。第一，执行黄金时段分配法，上飞机立刻切换到目的地时间，该睡就睡，该醒就醒，不要再用本地时间过日子。第二，对抗干燥和噪音，疯狂喝水，疯狂保湿，并且戴上你的降噪耳机。第三，对抗不动和水肿，穿上舒适的衣服，换上拖鞋，并且每小时起来走动，伸展你的脚踝和小腿。第四，策略性饮食，吃得清淡，吃得巧，而不是吃得饱。自备健康零食，拒绝酒精和高糖饮料。最后，我们讲一下落地后的关键。你以为照着做，飞了10几个小时，抵达目的地，你就赢了吗？不，你还差最后1里路。根据我们的黄金时段分配法，我们飞抵洛杉矶市当地晚上7点，你从出关拿行李到饭店可能已经晚上9点
10点了，这个时候，请你立刻去睡觉。你可能会说，我不累啊，我在飞机上睡了。错，你要强迫自己去睡觉，因为现在是洛杉矶的睡觉时间，你必须让你身体的生理时钟和当地时间同步。那如果你是飞巴黎，早上7点就到了呢，这才是大魔王。你早上7点到饭店，饭店还不能入住，你该怎么办？答案是去晒太阳。阳光是调整生理时钟最强的武器，你绝对不可以在早上10点就因为太累跑去饭店大厅的沙发上睡着。你一旦睡了，你晚上就完蛋了，你会一路清醒到凌晨3点，然后隔天下午才醒来，你的时差就毁了。空姐朋友说，他们如果飞这种清晨抵达的航班，他们会强迫自己去吃一顿超丰盛的早餐，然后去逛街，去走路。他们会一直撑到当地的晚上，比如说8点、9点才去睡觉，这才是黄金时段分配法的完美终局。旅行是一件很美好的事，我们花了这么多时间，这么多钱，真的不要让飞行和时差毁了你一半的假期。希望今天这部影片分享的这些空姐秘招对你未来的长途旅行有帮助。我知道今天的内容非常多，信息量很大，你可以先把这部影片收藏起来，或者分享给你那个即将要出国的朋友，你出发前再拿出来复习一遍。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分享对你有帮助，请不要吝啬帮这部影片按一个赞，并且订阅我的频道，开启小铃铛。未来我会分享更多像这样超级实用的旅行干货和省钱秘招。最后，我想问大家，除了我今天提到的这5样神器，你自己有没有什么独门的飞行法宝，或者是你曾经在飞机上遇过什么最崩溃或最有趣的事情？欢迎在下面留言，跟我们大家分享。我们留言区见，拜拜。